海贼王还有多久完结？看过1117话后会发现贝加庞克的直播将剧情加速了太多太多。阿旺觉得可能海贼王真的就剩83话了，也就是到1200话完结。哎，你的反应是不是啊？扯淡，不可能，胡说，一抹黑胡子都还没和路飞打呢，海军世界政府革命军的大战呢，还有红发应该何去何从啊。哎，别着急，点个赞且听阿旺细细道来。首先呢，海贼王有一个东西它是永恒不变的，就是叙事结构。我们回忆一下打爆BOSS 的经典结构，第一步小弟先出场惹了众怒，铺垫 BOSS 很恶毒，比如用凯撒铺垫明哥，用杰克铺垫凯多，现在用五老星铺垫伊姆的狠毒。接着第二步草帽与各势力结盟，司法岛救罗宾，哎，船工弗兰奇一家亲，德岛与竞技场的英雄好汉那是生死之交一碗酒，打凯多的武士海贼联盟啊，那就更不用说了。然后是第三步一波三折击败 BOSS， 掉落与历史正文相关的东西，打老沙打了三次，打明哥也是和罗合体技后又开了四档，还休息了10分钟才击碎的墨镜，打凯多那就更不用说了，在鬼岛上上下下 ABAB 一顿好油梗。至于掉落历史正文装备这点呢，哎，你细细想一下，打完老沙是不是历史正文就正式进入到了主线视野，打完安妮路就公布集齐正文才能找到 One Piece， 打完司法岛会解密正文的唯一的女神正式回归入伙，打完愚人岛出现乔伊波伊和海王，打完德岛大船团成立，为路飞积蓄成为乔伊波伊的力量，然后左武岛蛋糕岛之后两块红色的正文到手，打完凯多呢，那就更不用说了，收获一块红色正文和获知古代兵器冥王。所以呀，把海贼王关冰箱里就三步，第一步铺垫愤怒，第二步结盟，第三步击败 BOSS 掉落装备。然后阿旺问大家一下，为什么觉得和之国剧情不爽呢？恐怕原因之一就是全新岛屿、全新人物、全新矛盾、全新的 BOSS， 深沉的主题，那这就需要先做太多太多铺垫了。所以和之国前期就是看起来不爽不快，不爽快，很墨迹。那么了解了这些，我们重点看现在下一步对战世界政府天龙人了。哎，第一步铺垫伊姆的小弟老土星惹没惹你生气，灭岛伊姆狠不狠毒，还有五老星现在可全都在弹头岛发着飙呢。接着第二步结交盟友，革命军早对天龙人宣战了吧，要干伊姆的话，路飞他爹他哥这不就是一家人的事吗，说啥两家话呀，早就结盟了。然后第三步红色正文石碑，草帽团现在啊就差最后一块了，也就是愚人岛那块，可愚人岛的冒险早就过去了，哎，不能再回去一遍吧。哎，对了，愚人岛离玛丽乔亚那么近，伊姆他不拿白不拿呀，更何况伊姆明知四块合一就完蛋了，如果伊姆不藏起一块红色正文不让他们三缺一，那伊姆是不是傻呀？所以呢，击败伊姆还会掉落最后一块红色正文，那为啥偏偏是愚人岛的那块呢？因为两年前的主题是自由，两年后的主题是平等，干掉伊姆是实现平等的象征，而愚人族就是最具有被不平等对待、被歧视的种族，这就与两年后平等的主题完美契合了。所以如果把干伊姆比作干凯多，那现在弹头岛就相当于兔碗监狱，奎因杰克他们就相当于五老星，紧接着就是各路联盟的休养生息，然后再集结讨伐大 boss 伊姆。那么在哪集结呢？老贝全球直播给世界同步了一个信号，弹头岛事件将引发一个更大的事件，那么巨人族乱入弹头岛就又把下一个集结的地方告诉给了全世界，哪儿啊？当然是埃尔巴夫啊。所以很快啊，草帽大船团革命军、沙国、德岛、和之国的王国势力、水之都的能工巧匠等等等等会齐聚埃尔巴夫冲击玛丽乔亚。当然啊，很细的海米啊或许都察觉到了啊，在这三部中还有一点尤为重要，就是每次开战时 BOSS 团的实力都要被削弱一下，比如小玉驯化百兽团，凯多被轮番对战，那么伊姆五老星为代表的天龙人将在哪方面被削弱呢？海军呢？我们之前分析过无数次，德雷克的安全回归就是海军与世界政府决裂的标志，因为他发觉了 CP 和海贼在勾结，这事儿赤犬是绝对受不了的。不过知道这事之后，德雷克的正义观呢，那是大受冲击，他只想一个人静静，因为他一旦把 CP 和海贼在勾结啊这个事说出去，那整个海军都将迷茫于背后的正义
到底是何物，自己是不是在助纣为虐。不过现在没关系了，因为老贝的直播已经把世界政府的正义遮羞布扯下来一半了，那么德雷克再和赤犬做报告就没有太大的精神负担了。所以1117话中扫的几人话里有话的意思是，他们和海军该扯下世界政府的另一半的正义遮羞布了。然后还有弹头岛的一些海军小兵们或许也会被五岛星灭口，这些都将是触发海军与世界政府决裂的关键因素。所以呀，总结来说，海贼王经典的三步走，愤怒铺垫，酝酿结盟，干 boss 探索历史正文，目前这三点在对战伊姆时基本上都已经铺垫完毕了，只等一场与天龙人的又爽又快的大战把三点全串联在一起。那么纯纯的战斗，哎，能有多少话呢？如果把鬼岛战争中做铺垫用的剧情删掉，其实啊不过才20话。那么现在铺垫的前戏已经完毕了，干伊姆就算是40话，哎，是足够的了。而接下来最重要的就是伊姆掉落的装备，一块红色正文加上古代兵器天王，因为这里还要衔接最后一场战斗，也就是路飞与黑胡子的 One Piece 之争。 One Piece の操作必ず存在する。那么我们继续细看大局，依然套用经典三步走，愤怒铺垫就不用说了吧，老黑抓路飞哥，抢路飞爹，要杀路飞爷，哎，很生气。但是海贼王主题不讲复仇，只说大家各有各的冒险，所以这点也并不能成为开打的主要矛盾，哎，也不符合主题啊。而海贼王的主题是什么呢？争夺 One Piece。 所以再拿出提了1亿遍的海贼王终极结构公式，三大古代兵器加上新乔伊波伊加上 One Piece 等于新世界，简言之呢，就是地之名的人收集三大古代兵器就会成为乔伊波伊，从而创造理想的新世界。这也是老贝直播到最后要给地之名的人留言的意义。不过啊，这段被掐了没播。而神奇的是，在追求 One Piece 这件事上，老黑和路飞其实是齐头并进的，因为有个神奇的人物卡里布，他要把海王和冥王的信息告诉老黑，老黑又已经从罗的手里拿走了三套正文，又绑架了或许可以读取正文的三眼族布林。那也就是说，老黑和路飞距离 One Piece 的距离一模一样，差的都是古代兵器天王和最后一块石碑。哎，那老贝直播又说了，哎呦，天王在哪儿呢？在世界政府那里啊，灭露露西亚的那个就是啊。所以呢，革命军和路飞打伊姆五老星这事儿，黑胡子团一定会参与进来，或者说已经参与进来了，因为老土星被黑团的戴鹏给摸了。接着是第二步，结盟，打败伊姆之后的草帽大联盟自不必多说了。而要和黑团竞争 One Piece 的对手有红发团，有老沙和鹰眼的十字工会，白团参党那边呢当然也会掺和。虽然这些人不一定站在路飞这边，但肯定站在老黑的对立面。当然了，这里也显而易见，红发的结局啊不会太好。最根本的原因呢，在于老黑是最终 boss， 所以红发在黑团这方面起到的作用啊，就像海军和世界政府决裂，都是在为路飞削弱敌人的实力。接着是第三步，击败老黑，找到 One Piece。 路飞和老黑的战斗，太阳与黑暗的对立，我们在去年的这期啊已经聊得特别细致了。路飞最终争夺 One Piece 的对手是老黑，这点那可以说是贯穿海贼王始终，全篇都有铺垫，大家可以主页搜一下太阳与黑暗来看这期视频。而现在老贝直播后啊，对老黑啊是有一个非常不利的问题的，就是 One Piece 在海底，可你们黑团是全员恶魔果实能力者，那么这或许就是击败老黑的关键了。总之和打伊姆啊是同样的道理，只等一场与老黑又爽又快的战斗了。所以啊，40话足矣。那么最后还有几话将是路飞找到 One Piece， 成为海贼王，买下全世界。哎，这样细看大局啊，海贼王的结构就是如此的清晰。那么整体算下来，1117话加上40话再加40话再加3话等于1200话，哎，完结撒花。接着就是海贼王前传，以卡普为主角的海军王。最后啊，一般来说海贼王连载83话的长度呢要2年半，再算上到了末期尾田会放缓更新速度，所以阿旺估计会在3年后完结，也就是2027年，那时候恰好是漫画连载30周年，炸裂又完美。 Thank you.